生拿歌送波，堪叹烈女偷埋死，女流胜过大宋王。公主已经偷埋之尽，我等回去也不难。同同公主还有一名侍婢，忠言寻得也是一死。走。公主有
受福公主，这可是欺君之罪呀、啊！大师，如今只有公主才能劝服汉王，发兵相救。万望大师理性劝啊！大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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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想我。乃正门将军之女，老夫不曾战死沙场，我终日隐姓埋名，今天终于有报国恨家仇之日了。姑娘，你话我长得好似游福公主？似啊似啊，简直是一模一样。那你可熟悉游福公主啊？当然熟悉啦，我母乃公主乳娘，自幼我跟随公主，之后才跟太后的。好啊，玉算他宋朝遭了殃，皇帝做俘虏，细佬坐朝堂。我呢个小的三马子一发达单靠嘴一那张，三级太爷监升总管，一升升到二皇上，什么天子龙胎，人神敬仰，我话千古的帝王将相，一样作西装也好也好，应信王帝也是人，亦有私心本色家相，我一你偷啊皮锁好，你登高我就捧你到天涯上。参见总管。何事？五朝门外又来了个游福公主啊。你说又嚟一个游福公主，系啊，雨爷打仗出去。启禀总管，与公主同行嘅仲有大宫女兰香啊。兰香，兰香唔系太后身边嘅宫女咩？人嚟，有雨爷引路。系。
光照，你又有如舒淇于朕啊！皇上，你的奇艺高超，神中有三头六臂，亦非是皇上你的对手的。倘若金兵似江大人捉棋一样，让皇上痛快地为天斩杀，那便谢天谢地啦。魏将军啊，你明就赞皇上他棋艺高超，但是暗你是说皇上他抗金无能喎。最有能莫过于口是心非，你跪下。我是叫你吓跪下。皇上，魏将军，你讲得有道理呀、啊，真英雄。启禀皇上，有新鲜事啦，可以开心解闷啦。朕冇兴趣。皇上啊，咧小时候常与你下棋作乐嘅游福公主咧，从金邦那边逃回来了啊。游福，系啊，快快宣他进来呀。知道。小三子，在你曾在后宫侍奉，你看他哦，从相貌上睇，真似有福啊！哦，只不过嘛，你从相貌上看，你像个男人，啊、但实质上。你又不完全是个男人哦，好机智，好泼辣，起来，起来！皇上嬲，真的也是假；皇上喜，假的也是真啊！哎呀，皇上啊，佢嘅相貌似游福，连说话脾气更像游福啊！是似游福啊，抑或是游福啊？哦，是实实在在、千真万确如打包换的游福公主啦！打包换，眼前已经是第二个自称游福公主之人啦。第二个，冇错，一年前就嚟咗一位假公主，当场被他
怎样？被安不掂，刺死那个冒名顶替弃君犯上的恶夫人。呢位大人系哦，佢就系曾令金人丧胆嘅韦少王将军啦、啊。韦少王，请问你是谁人所生？小王接语：排行第几？贵庚几何？排行十八、二十、有六。哦，都啱喎。哦，不过游福公主佢生得又白又靓，而你点解咁面黄肌瘦，似系败柳夫之？问得好，问得好，王兄，你在深宫里安堂，笑把清风轻，可知道如会我在万方与个屈居对付？在家乡奔波赤地千里脱苦后，可爱母后在分风里同思乡，母后在金光里念处境也凄凉，愁露代替风光，中王非我母，谁亦到临安，却落得个假公主
侍奉母后，皇兄保重，小妹高辞。哎呀，小妹，小妹，哎呀，小妹，你还是小时候的脾气呀、啊。哎呀，冇错啦，其实奴才一眼见你啫，就知道你系正宗嘅皇妹嚟啦。哎呀，公主啊，太险咧，尽管吩咐奴才好了。你若是真公主，奇艺自然不错，微臣欲请教一盘。外家千里同往，嗰日请将军再赐教如何啊？哦，听皇上讲，公主为咗下棋，可以三天三夜不眠不睡，而你哦，魏将军，你是想下棋呀、啊，抑或是想杀一个不会下棋的游福公主呢？乜话？臣无意向正宗报国，凭其艺将真加冠，方剑露锋芒。为将军你也莫忘你做公干，棋盘刀刀枪你兵来，我将当举旗莫冲浪。挥看动静，仪态端庄，凤角点香，貌比往昔月。秀色亮丽，世无双。小三是我静心静观，定眼睇风向。人嚟，再将这假公主推出斩了。系，人嚟，将这假公主推出斩了。哼，当初我与游福下棋，央棋四子。他还常输与朕，而你布局深巧，游中大哥，棋艺之高，莫说是游福，就算是朕，也不能轻易赢你呀、啊！哎呀，其实奴才一早就知道你系无形嘅假公主啦！皇上有旨，退出斩了。魏将军。你的剑不去对付敌人，却在一个柔弱女子面前，请什么威风？皇兄，多年不见，你从一个小康王变成一个大宋王，小妹我一点奇艺，多年来就不能见有长进提高。这个。你自称是公主，咁可有人证啊？小妹自幼长在深宫，皇兄自会认得小妹的容貌啊！天下相似之人甚多，纵有相似，总不能主仆二人都与人相似啩。
如此你与谁人图回呀、啊、太后贴身宫女难向、哦、禀皇上陪公主图回的确是太后身边的宫女难向啊、哦、王兄你不敢认我我乐意一些表忠乐意死在大宋他土地上与卿相逢死亦心花放喂将军你不见吧看来你真是公主咁你嘅物证呢皇兄太后血书在此、皇兄委屈你了，高公，臣拜见公主。大爷大宋朝啊，才穷又国危，歌舞升平仲盛世，风雨凄凄，高歌壮声威。我管谁想任做王称帝，我只也想我袋多赚几蚊鸡。皇上有旨，御宴设宴，歌舞升平，君臣同乐。为皇妹接风，众卿请啊！歌舞侍候啊！
哎，王妹，你都好耐冇睇过宫中歌舞啦啩？王兄，借我过衣为名，此我怎托得起九哥嘅阳光之气呀？对，朕登基之日也不喜欢此种歌舞啊。哎，系咧，小妹，你有时曾习剑舞，如今可还记得啊？幼年之学还记在心，哦、小妹愿为王兄即兴而舞啊！好，为爱卿之剑，借公主一用啊！皇上啊，如今大局未定，岂能让旁人在家前舞刀弄剑呢？难道你仲担心公主佢系个刺客？我一家系个刺客，正好有武艺高强嘅韦将军一个护驾立功之机会呀、啊！唉，韦卿家又要扫兴啊！眼前奇女子，精悍剑法出名门啊！众位卿家，公主佢文武相全啊，我等以花月为替，系公主佢赋诗好吗？好啊！诶，就借花月为替。银河玉波映芙蓉，明月生辉丹桂浓。好，玉洁冰清离险境，淡香疏影傲芳丛。好，丽影生辉暗剑影，月圆就花好庆星平啊！韦将军，韦将军到你啦！身为臣子，不能为皇上杀敌效忠，有何心碎，荣花叹月咧？呢啲全为皇上助兴啫嘛！
中原以寒不思取，神歌达旦望父兄。好好哦，中原以寒不思取，你即是说皇上他丢了中原不思进取啊？啊，生哥达旦望父兄，即是说皇上他生哥达旦忘记了身陷敌邦的父兄啊？反思，哎呀，如此反思，包天大胆，公公你还叫好？啊，好个屁啊！江大人，为将军何罪之有啊？此乃对圣上大不敬之罪啊！按大宋的律例，当满门抄斩啊！啊，王妹，朕为你接风，你看此事该如何定罪呢？王兄，为将军无罪，仲要好好加赏啊！加赏，王妹与小时一样好开玩笑啊！皇上，待我将为将军的诗句写下来，好好品评一番。哦，人嚟，不默侍候。以喊不思罪，怎歌代旦望父兄啊？不思罪，即是说皇上无心饮酒作乐；怎歌代旦望父兄，即是说皇上怎歌代旦挂念中原的父老乡亲啊？公主，这并非魏少昂的诗句喎。江大人，此诗众人都听到晒啦，咧连小三子总管仲话好诗好诗啊！冇错啦，奴才一听就知道众人万岁之好诗好诗啊！你哋话系唔系？好诗好诗好诗啊！好一个为人笑昂，不枉啊赠于当年在世人堆中救你一命啊！你对朕忠心，沙场上出生入死，殿堂上梁啊栋，正啊应啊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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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魏将军果真是梁栋精英啊！王妹，你与王兄一别多一年，昨宵才相。朕不会生过燕那阿母，不愿尽太平啊啊！系啊，公主啊，你又点知道呢？天下间谁不知大宋的天子是当年金榜文之丧胆的永康王啊！中原
声平。公主啊，万岁难得欢愉，过去之事不提也罢。皇上啊，难争争欢生何故岁月，大敌当前有何欢庆，还我河山不容忍让。当初若非阴中皇帝下令撤军，郑卢将军他又怎会血溅沙场啊？更忘了一家性命啊！战战战，一一战就能保住江南咩？你、啊？万岁龙体欠安，请各位大臣回避也罢。臣等告退。公主，小臣刚才多多冒犯，在此赔礼啦。喂，将军，你就唔怕向一个假公主赔错礼啦咩？公主为国为君，为大宋嘅子民一片赤诚，若然是假，天下无真可言啊！告退。小妹，皇兄，大宋皇阿弟享尽富有与尊荣，却又比苍穹南空去，百官将你奉作神灵，孤零零。三夫万呢岁，夜变风。我宁愿眼前人是一滴光，今将公主假冒我形，是一个平。凡燕良行淑女性，莫非王兄燕夜夜燕妃，我呢个王妹变得太任性，孤不过夜上天开，还我一点人那眼、真情啊啊啊性。皇兄，久别重逢，小妹今日与你开怀畅饮。好好好，小妹，对今是和是战，皇兄我当断不断，你定会小睇九哥啦。宫中十几个哥哥，我最佩服的是九哥你。
笼中猛虎失威勇，王家难言笑大战，独斗歌号今日成了挂断，悠悠的送天子负了梦，头啊还困在敌家故朝夕心间，似有一盘炭火明。是王是奸，理不清一着奇差，血洗魏城。你统率三军，阵亡色威风，杀贼横刀，齐手洒遍京。哎呀，小妹，你之父母亦朕之父母，你之一家亦朕之一家。啊，哎呀，对，九哥，亦即系小妹嘅九哥，小妹即是九哥嘅小妹呀、啊。小妹，仲饮，你饮醉啦。我冇醉。醉的是九哥你，你忘到，你醉到忘记国仇家恨了。小妹啊，宋家军屡战屡败，民生士气残月西风，满朝文武多诸和，只有少王张军孤中勇。你的皇兄百般顾啊累，无所适从。是和是战问风头神，伤难心肝头爆痛。怎问啊？小妹自有办法，问方思考哦。王兄，
这两张纸，一张写着战字，一张就写着和字。你抽一张是战是和，便是天意。未必能胜啊！我大宋早晚必亡。九哥，苏郎已居半壁山。将军稍等，王妹，你看韦将军此人如何呢？韦将军乃九哥的外将，国家之栋梁啊！啊，韦将军，皇上，你说公主如何啊？公主才貌出众，人品绝伦啊！好，朕念你忠心耿耿，就此与公主缘分，三天后再行出战。皇上，少昂一介武夫，怕配不上公主啊。朕知你与郑天之女曾有婚约，但郑天全家皆亡，朕要当这主婚之人。小妹，
你呢？为将军美梦旧约，实是难能可贵呀、啊嗯、小妹小妹怕丑，咁就王兄作主，你二人明日成婚，晓谕百官。举国大庆三日，庆贺佳偶天成。不用说，大家都知道这个公主是写了两个贱字。我们这个皇上被这个真不真假不假的公主迷了心窍。是吧，这两个贱字在光照大人那边一定卖得好价钱。没计了，在这个年头什么都是假，只有钱是真的。谁呀清错爱难忘中啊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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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梁宽宏似水有情啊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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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更敬重他大义深明
无奈我心系旧盟，难平静啊！推也难，开口信亦难，今宵洞房里怎么对应？愿今宵更哑鼓敲尽十五更，三天完了好上沙啊场。离困啊主，小臣深宵无眠，惊醒公主啦。洞房花烛已深更半夜，驸马不睡，我怎好安眠啊？哦，小臣知罪。作为妻面前，你不称为夫，还自称小臣，咁你是否想赖婚不成？小臣，萧王不敢。今日拜堂到现在，你我只有夫妻之名，并无夫妻之实。莫非你嫌弃为妻？公主言重了，征战在即，生死未卜，只怕误了公主终身啊。你还是一番好意啊。我问你，倘若我非公主，你可愿娶我为妻啊？萧王并非攀龙附凤之徒，若非皇上赐婚，我绝无高攀之想啊。哦，若非皇上赐婚，你还看我不上呢？能娶公主，三生有幸，唯是萧王与郑天之女郑玉婵有婚约在前，我
我愧对郑老将军在天之灵啊。在人间，我背盟弃义，天地难容啊！咁你又因何愿为驸马？我不能逆子狂分，更不忍负公主你嘅一片真情。萧昂。如果我是玉蝉，岂非两全其美？你，公主，我与公主并未入睡，又怎会发此难卧美梦呢？你有此想，玉蝉我就能使你美梦成真啊。此话何解呢？驸马，我就是郑天将军之女郑玉蝉。你公主，你又在戏弄小神。玉蝉我岂能戏弄与我父共同抗金兵的将军？岂能戏弄与我早有婚约的未婚夫婿啊？此经雷军定啊，
阳会在西边升啊。公主啊，你飞在梦中，萧昂也相当清醒。玉仙也十分清醒，你方才所舞之剑，就是我家全家之宝精忠剑。对啊，还有玉仙与你定下婚约，各有玉佩一方为证啊。对啊，你当真是玉仙？玉仙，我找得你好辛苦啊。你因何会假扮公主上嚟嘅呢？我也是不得已为之啊。吓、啊！醉醉醉，此乃欺君死罪。你侮辱了郑将军一世英名啊！阵亡
欺君有罪，欲禅不惜命，宝剑情君今受欠情。欲禅，死生轻重效忠贞，一颗赤心苍天也动情。一对话字字铿锵，神猛醒，字字血声声泪，一片赤诚。为家国舍命牺牲，知己红颜真堪敬。名破晓，临战在即，为夫还要操练三军啊！家多为重，儿女私情，来日方长，你快去操练吧。如此说，先王告辞。贤妻保重，保重。公主，小三子来了。本公主皇上有旨，请公主立即进宫啊。冯公公，皇上急急宣召，可知何事啊？奴才我不知道。冯公公，你真是不知情啊，抑或是怪哀家不知情识趣呀、啊！小人无功不受禄，光照大人说你假借天意欺骗皇上，请公主好自为之，奴才告退。总共把这字老子发发发，四面奉迎多办法。
轻轻向公主透点风啫，佢就向我行贿，同我张鞋拆。可恨光照那匹夫，两子嘅价钱我开价1000，佢只俾300。好，有机会我实煮佢一煲，将佢好似生鱼咁。上性命，主意有鬼，但非鬼神的鬼呀，我睇是鬼计的鬼。此话怎解？两子同写一个箭字，分明鬼诈，就此其一。鬼诈行为欺君大罪的。其二嘛，若果战败了，皇上的身家性命江山难保啊。其三，若果战胜了，二帝还朝，皇帝你就要退位。孙有福，是公主准见。王妹，这两个箭字都是出自王妹的手笔。这一个箭字是为妹所写，这一个箭字嘛，我睇亦是公主你所写。可外家与皇上求问天意的时候，公照你可在场啊？真啊？哦，是噃，皇上同公主最兄妹之情，连我这个内廷总管啊都要回避。哼，江侍郎，怕姐你都未够资格在场了啩？你，公照，我写字时你不在场。高士郎，你怎知我写了什么？两个箭字不太相同。光照，你临过字帖未呀？临过又如何啊？你临出的字与字帖的不太相同，怎能够说临帖者与字帖的字是出自一人的手笔吗？在才疏学浅人的眼里，这两字粗看相同，但气势韵味绝不相同。只有精通文墨之人细看字体，便知真伪。乍看相似，相似之细看又不全似，又不全似。嗱，
呢一张就是武林之作。哎呀，原来宫中竟有人喜欢哀家的字、哦、请这个人站出来给我看一看呀、啊、哦，原来是宫大人临摹我一个箭，不知是欣赏亦或是你的心不端。你放肆，小小侍郎够胆用你来称呼我们公主的吗、啊、臣之罪万岁，小臣敢断言公主她一不写两个箭。臣只知两字同一字，但不知其中所以然。公招，皇上在场被我骗，你不在场却了言，如此看来江大人你比皇上更高见、啊、不敢不敢、嗯、口说不敢心胆敢，未知心腹事，但听口中言啊。你哀家也断言两子其中一个箭，不是请相丑，就是大人手不心术不端。公主，嗱，就算我肯一啖吞死猫，就算是我写这个箭，我恭恭敬敬地问公主，难道一个和字飞了上天？有箭字，哎，那个和字呢？江大人，哀家自尽宫内，你对我分外多猜疑，处处谈笑主，这个箭字皇上就已经见过了，但是那个和字皇上他未曾见过噃。微臣尊重公主，莫过于能一睹那个和字的妙笔呢。哎呀，对呀、啊、对呀、啊，皇妹光照讲得有理，皇兄亦都想一看那个和字呀、啊。王兄啊，你抄了那一个箭字，就表示那个和字与天意不容，所以事后我将它压在御苑的最先石下、哦、小三子再快去看看。知道。若从最先石下取出公主所写的和字啊，哈哈哈哈哈哈，找到了找到了，启禀皇上，公主的和字在此。奴才，你还有何话讲？万岁啊啊！万岁，系我唔想万岁你出兵抗战，所以请人写咗呢个箭字。住下，唔系啊，奴才。入嚟，再挨下去，重责三十，遵旨，重打三十。喂，
我同你买嘅噃。仲好讲，我开价1000，你只俾300，而家我就还你30。走呀！王妹，妹多才人啊美艳，既自身貌女艳，姑就算是你一的笔写了两字贱，亦不惩罚你。美好善良女忠言，你主战一生是为了宋家早日有宗庆一片，故意决心战一幕墓前，即下诏书抗战动员，主帅为将军立点兵，今日我方到阵前。你为将军提前今日出兵哦。王妹，你一夜新婚，夫妻便要分离，此去少则数月，兵凶战危，你休怪王兄绝情啊！为救母后，为大宋家家团聚，小妹已为将军暂别。我记得有时王兄你曾教过那两句诗词，两情若是长久时，又岂在朝朝暮暮。朕学宋词却不喜欢吟诵，亦都从来没教过王妹你噃。我一时记错了。记错了。朕心记落之，亦悔之。王兄，你何所乐啊？眼前之王妹，比起幼年之王妹，才更高貌，更美情更浓，因此杨姑心欢畅。肯何为悔之呢？悔将小娥为你驸马。莫非驸马醉了兴王妃呀，王妹呀，他在外征战中年冬闯西呀挡，孤身不忍王妹你动手空空，不若搬进宫中兄妹上龙上王，弹下琴棋书再加上王妹已嫁作人妻，好比香在路上，再搬回宫里就为你靠月轮上，何方是驸马府与王妃一个革命爱，小妹夫王兄为将军远行在即，小妹代兄王祝酒送别壮行，告辞。王妹
王妹，好一隻天真假凤啊，假有啊福无愧清根国女丈夫，丽质品格如聪明皆天赋，错配与为耶笑我悔之万里善散孤，叹缘份是天数，早知道神风乃假冒，我怎会人头猪脑争当个大头兄金糊涂，天不作你算你是王，帝亦无奈叹命苦，全光照皇上光照冤枉啊！朕当然知道你写不出那个贱字啊！既然皇上圣明，我呢三十大板，哎呦，打就打你不识时务，口不择言，臣之罪。啊，皇上，皇上，依我看，你个公主亦系假的。住口！朕说真，假也真；朕说假，真也假。臣明白。启奏万岁，金方侍者送来物件一件，书函一封。老王的王冠，岂有此理，朕决不答允。皇上，依微臣之见啊，请皇上你三思。你，皇上若不答应金人的条件，金人就将老王放回扶他恢复王位啊。皇上，你若不答应金人的条件，金人就将老王佢放回噶。若果你答应咗金人的条件，金人就将老王，然后将太后放回，万岁的龙位就安于泰山噶啦。割地赔金
就是这第三条。这第三条最重要，今人就是要为萧王的人头。皇上，皇上，走路八星，更把我全羊赞中，有百灵符魔状，泥马道康坐上宋江山，虽未做神啊阿仙，人间福尽享，玉晒浆，神啊月如龙临凤阁，人间只有高中低，已无用空，而登上一国之君，掌握江山怎即是国家，世间最贵是权贵。如让天让地王啊权，死都不能让啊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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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朕心肠冷酷，报朕即报宋家帮，人嚟全金帮来使。
御林军听着，驸马出战，圣上有旨，你等在驸马府前守护公主，不得有误。遵命。世间上的男人除了我有哪一个不咸湿、啊、更何况是皇帝呢？三宫六院燕瘦还肥，他要什么就有什么呢？皇帝哥有野心，公主妹就太过密实。唉，这个世界真真假假，真是难料祸福凶吉的。咩？有时杀就即得，得就即失，都说英雄难过美人关嘛。而我不是咩英雄，所以对男女之事就恨之入。
战场为你。
皇上。妹妹平身。王兄啊，你天天送来礼物，驸马府早已成了礼品市场啦。朕重骨肉情，故王身边就只有妹妹至亲啦。闻道驸马已经班师回朝，因何？驸马回来，妹妹就不想见王兄了。王兄，你又开玩笑啦！妹恨兄恩重太深。还赞王妹，你嫁哥哥我翻覆上边患，把这大恩又收翻，令你嘅痴心比寒霜冷。哥哥，你又开玩笑啦？难道我嫁九哥竟系溪边水？小人心呢？此话怎解呢？宜将宜退，宜反宜复啊！倘若是怀疑将军抱紧兵，打输了，战火雷气生。王兄，你今日点啊？怀将军佢唔系安然翻嚟啦咩？倘若为将军战败亡命犯，小妹之驸马今朝已归夜还。又倘若眼前的你是一位假公主，那孤王一样可以收翻嗰个大恩啦、啊！哎呀，呢次大镬啦！王妹，朕系咪真系好识开玩笑呢？吓！魏少王参见皇上。魏爱卿平身。即皇上，微臣战败归来，有负皇恩呐、啊。驸马，你因何战败？快向皇上禀上啊！皇上啊，日前敌军节节败退，我军声声追击，可恨江侍郎他粮草迟迟不动，军心摇动。哎，此事已过，休提。也罢、啊，小妹，太后所写血诏，你可还记得啊？臣记得。太后讲，若皇上不愿背上不忠不孝之名，快将太后救出金邦啊！唉，今时许诺，若宋宇金耳和，金邦即送回太后。王兄，你答应义和啦。王妹，两邦交恶，有战有和，何况百事孝为先，朕焉能不忘我后啊？皇上，先讲和后开战，先救太后，再保。艰难和亦难，救母后割地赔金，只有一样东西难取。
兄，皇上藏进天下之宝，皇上何惜所爱呢？此物乃皇妹所爱。此物何物？乃皇妹连城宝物，大宋朝驸马一个。什么？一个人啊，咁狠！为将军一代，正啊应啊，刻刻战功功良臣，与皇妹在朝，故事同庄又收。令辈不孝明，也不愿世人可骂，冷血无情义，割舍将军打头。萧昂有今天，全赖勇康王在沙场血拍中张眼，一命啊救，我愿献上人头，为把苍生救。让太后平安血残求将军啊，将军义气冲小旧，孤怎忍让你与公与兵分领成云梦啊，请公主代驾前中道吧求、啊萧王你皇上，公主她不是不是什么？不是微臣命中注定之妻，请皇上将公主另行改嫁吧。好啊，好不令人心碎难堪。皇兄，我问你，把将军人头交出去，金榜会顺手落言封为太后，你怎会坐稳江山王？王妹，我都是无可奈何啊。Huh?
是夫，欲是。玉仙，小王并非一个背信弃义之徒，刚不战场上雪地冰天，我一想起玉仙便雪化冰消，神抖擞啊！今日为救太后，为报皇恩，我愿一死尽忠，献恩后患。将军，今日之宋室绝非昔日之康王，宋家小朝廷，君臣怕死偷安，堪被无药可救。我夫妻远走高飞，且待时机再补破金钩吧。不可，牺牲为少王，可将太后救，君王对我恩泽重，为人节烈照千辑。蒙羞，为救太后，各将军头分明是借口。今当记恨将军容，你如中无宝破金钩，为恨此切。萧王去心已决，你又再难阻。哎呀，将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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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若决然要去，你就先杀了。郑家就只剩你一人啦，将军。敬佩将军你，忠义舍命，忘情为国担忧。今世无缘红孩白首，但愿他生有命，柔情在最头。进宫面见皇上，将军，你要等我，你要等我。玉蝉，你可知皇帝心？海底针，
冯总管，方大呀，呢回老虎开口，你又想咬边忽啦？乜说话乜说话，江大人，呢次运粮草过江北，你肥啦？肥缺你差多收入啡。总管，你想讲乜啦？参军运粮迟半日，前方饿到气都咳，害到韦将军延误战机，而粮草呢？江大人你自然四舍五入，在下劝你吃饭点阴得呢？冯总管，所以我问你想咬边忽呢？自然是粮草啦。啊，粮草一粒未运呢层我知道啊，都全掌握在一个人的手上。一个人是哪一个？你附耳过来，皇上啊！吓！哎呀，青竹蛇而口，黄蜂未上针，两般皆不毒，最毒皇帝。
启禀万岁，江侍郎他讲下去，系他说到抗金嘅粮草扣押在万岁嘅手上，仲讲军中冇粮，卫将军佢自讨苦吃咁话。王师系。还讲了些什么鬼话？佢仲话万岁喜欢咗公主，而呢个公主分明系假公主。够啦，够啦，系好啊，过嚟。哦，啊，圣上英明，圣上英明。公主自枉进宫。哈！王妹，你哎，王妹愿替驸马代罪。你哎，你嘅人头救不了太后。将军一死，谁去抗金？败军之将，国法难用。军之将，国法难容，败国之君，人天公愤。你问你，真系以为你系一位真公主咩？当日你说道孤王教你吟诵宋词之时，我已知你是一个假公主啊。对，为了大宋江山，我早已将生死置之度外，要斩要杀，任由尊便。朕方才欲打也舍不得，又怎会忍心杀你呢？孤零爱一个假，也不要一万个真啊！真公主比你难骂。Hey, it's up.
天父更可亲。你比游福更多些才华，填充机境而假乱真，假成真。故众里寻他千百度，今天此行如梦中人啊。你的说话我都愿意听，我也思念过你，爱慕过你呀。哦，不过思念爱慕的绝非眼前的你，而是当年的你，永康王啊，康王保大宋。要王妹你在宫中半家终生。半家终生，你就不怕宫照等人说我是假王妹呢？你放心。侍郎患了喉疾，以后真话假话都不能讲了。走，光照死不足惜，
你亦太狠心了。为爱皇妹，我狠心、决心、黑心、赤心，全抛一片心啊！你若答应嫁我为后，朕立即降旨射了魏将军。向文武百官射咗魏将军，好，好啊！全顾口谕，满朝文武见驾，满朝文武见驾。众卿家听着，魏将军英勇抗金杀敌，江侍郎拖运军粮，贻误战机。魏将军无罪有功，光照革职插班。圣上英明，圣上英明。人来，为将军举行国丧，公主归宁，今后长住宫中。公主，公主，谁是你的公主？我是郑天将军之女，魏将军之妻。